小樽水族馆开业了60周年，是北海道绝对不能错过的景点之一。看着美味的鱼群与帝王蟹无比疗愈，仍有少见的鄂霍次克海生态，特别的深海比目鱼，还可以体验触摸大章鱼、美丽的海星、小天使罗海蝶、波妞的圆形小金鱼，还有幸运看到吊床上晒肚子的水獭君。性感的下腰，曼妙旋转的泳姿。这里要特别赞美水族馆将家园设计得很有巧思哦，上下都有通道，可以毫无死角观察可爱肥美的小水獭呢。まずは滑り台を頑張ります。店長はのぞみさんです。続いてセブさんです。はい、準備いいかな？大丈夫？良さそうですね。そうですね。では頑張っていきますよ。はい。いやー、かなり盛り上がってますね。先ですが、子どもたちはどの回に変えていきますか？为什么同款动作遭遇不同对待啊？呜呜呜！在北札幌的动物园哦，这个是冒险的入口，不知道待会会从哪个地方出来呢？进去是嘴巴的地方哦。行きましょう。等一下我。从什么地方呢？来看一下哦。好。对哦。硬要其实可以绕过去，你知道吗？这是个仪式哦。啊，好可爱！啊，有袋鼠哟，还有鹈鹕。啊，宝宝呀！天哪，好可爱！嗨。好哦，迪士尼的公主，你现在在喂什么动物呢？在吃
它是小袋鼠啦，不是袋鼠。真的吗？来哦。嗯，你有剪耳朵哎，是猫咪吗？哦，对。哎呦，哎，拜托拜托哟，给我吃哦，拜托拜托。触感怎么样？触感跟摸起来跟企鹅很像哦。可以借我过一下吗？可以借我过一下吗？你们很可怕呢。乖乖哦。哎，不可以，不可以抢！哎，哎，这个坏东西。你很坏哎。那再给你一个，你再被抢走。折断好了啦，它太长了就会。不会，他拿着慢慢吃。你拿着慢慢吃哦。要好好分享。一点爽点哦，再更多摸懂哦。你是猫咪吗？Hello， 长颈鹿，你除了教美语以外，你还会吃牧草呢，很厉害哦。它这边的话，你投个100块哦，这是自助式的，你可以拿水果，然后喂它哦。他们现在在上面已经等不及了哦。这边给你吃哦。好哦，那你的好朋友也要来一只哦。哇，好厉害哦！天哪，你们到底是什么生物啊？要开始喂狮子哦，第一次体验这样子，很奇妙的感觉。好，来。好吃哦。我让它好吃一点哦，不要让它那么辛苦。豆豆。它其实肉还蛮多块的，总共有5块。其实我觉得比起喂鱼来说，这个划算很多。你可以进去里面喂狮子，可是还是蛮冲击的，因为离脸超近。要拍照吗？好，小心。很近哦。 OK。等一下哦。打掉了哦，跟猫咪一样哦。你跟 Yuma 学的吗？好了，吃完了。谢谢你哦。看你们瘦巴巴的，觉得有点可怜。海豹啊，它海豹没有海鸥喽。没有海鸥喽，跑到最上面这个缝隙里面去吃哦。很可爱哦。你看有多近？大概就这么近哦。大小如，你现在要摸什么动物呢？来喝狐獴哦。狐獴哦。超级可爱的哟。你看。这是你的叫声吗？对哦，它的叫声。叫声也太奇妙了吧！这个小怪物。它的触感非常好哦。又站起来了。背吗？背哦。摸起来感觉很奇妙的。是冰冰凉凉的吧？它还好，摸起来感觉很像玉米粒，让我想到北海道的玉米，很特别啊。喂。很棒，好可爱哦。ノース型密着行きのバス、本日は4時が最終となっておりますので、皆様のお役の内容をお願いいたします。骑在什么上面呢？骑在什么上面呢？乌龟哦。嘿。怎么样？它在吃草哦。下去了吗？没有哦，它把你当做乌龟了。我不是乌龟哦。哎，你很会选呢，跳得很好哦。哎，你有希望它下来吗？没有，它在靠着你吃草哦。它现在很开心。那你吃完了吗？没有，它吃得很高兴。喵喵哦，我的耳朵。现在是可爱的小水獭的触摸时间。我们的握手会手上拿着是喂他们的小小的饲料，里面总共5个是日币200元，旁边有转蛋，请自取哦。那我从旁边这边拍你们握手哦。
还有握手手哦，握手手哦，拿高一点点，它才摸得到哦。很可爱，很开心哦，很开心哦，他开心哦，开始开心喽，糟糕哦，他喜欢哦。还有手手。可能会有人丢个2万元，就是为了喂它哦。你很可爱呢，哦，它很爽呢，高一点点了，它摸不到，它摸不到。对不起哦，谢谢你。你好，跟你握握手，哎，摸得到吗？哦，你的手摸起来好特别哦，触感很棒。好吃吗？好吃好吃哦，好吃就会左右摇哦。再来一次哦，我要看到网络上面有人这样玩哦。哎，这样好吗？你不要啦。什么办法？你放低一点好了。这样子哦，这样子。他会不会用你啊？你碰到吗？靠近一点。有，我被水獭摸脸颠哦，很大的荣幸哦，谢谢你哦，拜拜，你好你好 ，Give me five 哦，谢谢你谢谢你。Hello， 陈小茹，我们在哪边？在水平鱼的区域哦。水腾区的区域哦，这有几只啊？有一只老大在前面带着哦，然后上面还有鹦鹉哦，是的。毛是刺刺的哦。这边还有树懒哦，树懒又跟另外一只大鹦鹉，总共有好多只。哎，这边有一只鹦鹉在跟着我，鹦鹉在跟着我呢。真的好可爱哦！这里真的很近距离哦。可爱的，踩到它了，你刚刚说对不起，它生气了，生气了，踩到它了，因为它一直很喜欢跟在人后面，就跟猫咪一样哦。哦，在这个角度哦。有点紧张哦。哦，来了来了。哦。